步，菩萨救了不情女主，难救年年的情上路。娘家生死要我定，那阎王好比木兰真来做。娘子，你就饶了我吧。我夜夜放上娘要路，木兰真是太糊涂。我弟弟做天下嘛，做小手杀人头。怎能不救忠良子？我怎能念我亲啊上娘这要我们不要一番的话，我多么谢谢朋友完播支持。